大家好，我是云飞。前段时间比亚迪是直接全民智驾，最低连海鸥都有了。现在买车的人是实实在在的实惠了，但没有人管老叔祖的死活啊，要不怎么说是割韭菜呢？我23年的比亚迪宋 Plus DM-i 也是用了1年多了，心态虽然有点炸，但现在平静下来也还好。毕竟咱们的车子是独一无二的，就苦了那些刚提车的比亚迪，简直就是灾难。那么我们现在也是在这段时间里面来好好的整理一下这辆车使用1年的一个长期体验，里面会涉及到改色膜、保险、出险等这些内容，算是一个超级详细的长期使用体验。这里就说一句啊，我是第一辆车就是买的比亚迪宋，且之前也没有长期体验过其他的车子，所以在驾驶的感受上可能不太能说出来区别，只能从第一辆车的角度上给你一些我的小反馈，其他车主可以弹幕评论补充。那么我们点按投币，这就开始我们的正片。首先我们来看看买电车的第一个花费它到底如何，后面再来谈谈其他的感受。我们这个比亚迪宋 Plus DM-i 是在23年的11月份提的，到现在来说是1年零2个月吧，总里程是19208公里。好，现在我们的总里程是19208。HEV 里程是6129，然后 EV 里程是13079，就是咱们绝大部分都是使用的电啊，纯电啊。前3-4个月我是直接在外面那个高速的快充口那里充电，单次充满的话大概是20多块钱。然后在3月份我是安装了比亚迪那个免费的充电桩，之后大部分充电都是可以直接使用它预约充电的那个功能，就是可以直接用到3毛电。这一部分我给大家简单看一下，差不多是去年的3月份到现在的2月份，24年的电费账单是这么多，然后25年的是94，所以这一块的总花费是877。之后就是加油这一块，因为是工作室的工作车，然后还有家用的这个家用车，所以它是有双重的属性，所以就包括了在外出行和短期出行的情况，一般都是需要在高速加油站加油的，所以这一块的花费其实挺多的。但我没有专门去计算这个油费到底多少，我这里就按照我这个记录的一个交通费用来计算。这个会把停车费也加进去，所以这一块的总共的费用是油费加停车费，总共是花费了5722。这个数据还是非常夸张的啊！这1年里面的油费、电费花费了就6000多，折算下来每公里差不多是0.35元，换算成油车应该是100公里5个油的感觉。这个水平你们觉得如何？来谈谈你们的看法没？然后电车嘛，稍微省一点点油费它是正常的，因为多出来的那部分钱在别的地方它都花出去了。一个大头就是保险，不过这个在不同的地区它有不同的保价，我只能以我江苏常州的这个价格给大家一个参考，其他的地区是会更便宜一些的。我买车的时候的保险和今年的保险都是选择的平安，又给平安大厦添砖加瓦了啊！第1年是6000多的一个保险，今年续费算下来是5600左右，其他的地区可以做到4000左右的一个保险。买车前我是真没想到这一块要出这么多啊，是真的贵。而另一个大开销其实就是去各地的一个过路费，我是直接装了支付宝的 ETC， 这买车到现在的花费是2532，也是挺大的一笔开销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可以来算一下总的花销是多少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明细，这里一共是20731元，然后还有一块是车位的租赁，这会儿刚好是租了2次了，一次是2160元，总共的花费是25051，大2万块了，还是挺多的。那么多花费咱们都知道了，那咱还有一笔额外的开销，就是改色膜。这买了宋之后是发现满大街都是宋啊，且宋的这个颜色嘛，就还是比较的单一。且我家附近就开了一个洗车改色店，就一直勾引着我，所以我是在前段时间整了一个定制的膜，就简单弄了一下，价格你们可以猜一下，
我们实际的用车分享就从这开始吧。先给大家讲一下，如果我们要改色，需要做哪些准备。第一个其实不是选颜色之类的，如果你是比亚迪，且和我一样是贷款分期，那么首先你就要去申请一下你的绿本，因为比亚迪的绿本都在总部，所以你运气不好的话是需要半个月才能到你的手上，这个是用来去车管所备案准备的啊。我就没有提前申请，所以我在等这个本子的时候，我车都不敢开，就硬等。那么第二步就是和贴膜店商量细节，沟通颜色。我是选择了甜菜根紫这个颜色，然后黑色拼接。在驾驶位这边是弄了一个97号车，算是一个小小的设计了，这也是我车子独一无二的一个特性。一开始我以为膜是和痛车一样直接定制的，到后面才知道是纯靠师傅手艺的一个拼接。确定好设计之后，就是等膜到店，到了就可以洗车，然后就是打磨漆面，再之后就是把尾标啥的都去掉，只留下前面那个比亚迪的标。之后就是裁剪这个色膜，然后贴膜。整个车从开始到完工是需要2天的时间。贴完之后，整体我们就先能简单看一下，因为之后我这个车还需要我们自己去涂鸦一些小画面，这个是我老婆的杰作，过程我倒是没有拍到，但总之目前的效果是这个样子。那么在改色这一块，我是花了4100元，这个你有猜到吧？咱这个也是第一次改，应该是一个比较正常的价格。那么接下来的就是车子整体的使用感受了。前面我也提到了，我购买它是需要满足我们工作室的拍摄出行加短途的一个旅游，所以这个混动是必须的。我在使用的这1年时间里面是没有说专门为了充电在某一个地方停留，就确实是不耽误事。然后就是整车的空间，我们整体坐这么久下来是没有啥想法，空间足够，前排也有电动调节，后排也可以单个的放倒，也可以双个放倒，当然也可以整体放倒。我朋友还在同款车里面直接睡过1个月，就是把后排整体都放倒，这个还是挺不错的，没有人抱怨过头顶位置不够。然后就是后备箱，它后面也是可以放很多东西，比如说帐篷，比如幕布什么的，其他的设备，空间不算大，不过配合后排放倒可以满足很多的需求。底下也有比亚迪送的一些工具，像基本的电动打气、外放电排插这些。再往下就是它的集成电路，这个说实话我没有想到它是这么的简陋啊，我也是第一次见这个。不过咱们这辆车在你看不到的地方是真的一点都不带装饰一下的，就是直接就可以看到很多东西，就真的细看不了。之后就是它的驾驶体验，我也是开着它去了蛮多的地方，基本上常州周围一圈都去过了。正常的经济模式的话，整体的驾驶感受就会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滞后，提速方面你可能需要踩下，然后过0.几秒才能够上来。开运动模式的话，响应速度会快很多。开高速和高架的话，我会开启 ACC 自适应巡航，就确实在一些路段是可以比较完美的胜任，可以减轻我们的驾驶负担。但也要注意，在一些弯道它可能会偏，特别是在高速上，这个时候就需要你随时去接管或者就不使用 ACC。这里还要额外的提一个点，就是比亚迪它的 ACC 进入和退出它都没有提示的，这个就比较的考验咱们的这个注意力了。虽然我是没有遇到过走神的情况，但是还是需要提一下。之前我是觉得这个功能挺香的，直到现在智驾，我是真的服了。虽然基本没希望，但还是希望比亚迪可以出一些补偿的措施。然后回到 ACC， 目前23款是需要我们手一直在方向盘上，且它不是电容式的，它需要检测到我们实际在用劲才不会报警，算是一个预警机制吧。之后就是座椅，我感觉就还行，有通风和加热，前排在冬天和夏天是可以获得不错的一个坐乘体验。不过就是长期
坐着它会腰疼要是有个按摩它就好了。再就是比亚迪这个车机是真的卡卡的，且一直没有升级D-Link 5.0，这也就导致我们一直在折腾第三方的车机软件。之前我也出过视频，就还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提升车机的一个使用体验。开机自动播放音乐，然后整体 UI 的设计也比之前提升了一大截，可以很方便的更换壁纸，看起来像个智能的车子。这里就还是提一嘴，智驾版人家出厂就有，还不需要折腾，真就是不把老车主当人。再就是我老婆的一个小意见，作为家用车，副驾驶它没有屏幕是一个大痛点。看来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是真的家用实实在在的一个需求。而后面我就简单聊一下它的安全性方面。我在使用的期间开的还是非常稳的，而且运气还 OK， 没有出啥事故。但过年停在车位上，被一个17的福特油门当刹车直接怼了上去，人家车子轻微的划伤，送的屁股后面这个灯就碎了，上面也就陷下去了一块，质量是真的可见一斑。再就是出事故这一方面，福特是全责，同样是平安。出险之后，福特那边是需要赔付车子的维修费用加这个后车膜的全部损失，这个没有争议但车子需要我们自己开过去指定的维修店里面维修，然后耽误用车时间耽误的人工时间，自己产生的通行费用，这些都需要自己承担保险默认是不会管这个的。当然据大家说是可以打官司，不过普通人要上班，实际上应该很少人能够拿到这个钱。这方面就还是提醒大家，开车要小心，停车也小心，剩下的就是只能看运气了我这个保险处理的速度大家也可以看一下，维修的话大概是1个星期，因为是过年期间嘛。但保险是真的特别慢，目前来说已经10几天了，就还没有完全的走完流程，就很费时间。另一方面是它的一个预警系统，你在倒车的时候它是非常灵敏的，一有人或者车从后面过就会急刹车，就真的很吓人。不过也确实安全。在行车的时候，前面车停住，我们没有及时刹车，它也会预警；后面车子贴太近了，它也会自动双闪提示。其他的倒没有什么让我记忆深刻的东西。作为 SUV 来说，它的通过性还不错，空间和驾驶体验也还行，然后混动几乎没有续航的焦虑，也可以同样的用上电，对于我来说是比较合适的。总结上来说，它在之前我买车的那段时间里面价格比较合适，而我用了这么久之后也没有出啥问题，但同样的也没有什么突出的优点，就很难说它好在哪，就是刚好在这个阶段它是一个比较合适的选择。我的脸也比较好，在开它的这1年时间里面没有遇到问题，没有维修过，没有碰到奇怪的小问题，就是挺好的比亚迪宋 Plus DM-i 这类车子的优点就是并不一定在某一方面特别突出，但是能够在多方面做到平衡，提供稳定的一个日常的用车体验。对于大部分车主来说，这样的车型往往就是一种合适的选择，所以它卖得好。那么这就是我的这期比亚迪宋 Plus DM-i 的长期体验使用分享了。目前来说，整体的费用全部加起来是29151元，平均下来1个月的话，差不多是1943的使用成本。洗车的话，基本上是去的比亚迪免费洗，所以没有这块的开销。谈了一谈我的一个体验和实际遇到的东西，还是比较真实的，跟大家说一说小白第一次买车和用车遇到的一些问题，就还是蛮贴近生活了。如果大家有啥想说的，也可以直接在评论区讨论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人最后还有一个小问题，就是老车主们，你们如果要买下一台车，那么还会选择比亚迪吗？最后如果有什么想我测的产品，也欢迎留言。我是云飞，记得点赞收藏。那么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